星们的新娘装，赵丽颖清纯，范冰冰舒淇大气，但却都不及佘诗曼惊艳。很多女星都演过新娘，而且大家真的是非常的不同。赵丽颖的长相本身就是很清纯的，而那时候的她还是很年轻，整体还是非常的清纯的，真的是很厉害了。而范冰冰则是非常的大气，这一身红色的嫁衣显得整个人非常的大气有气质，可以看出她的身材非常的不错，尤其是上围非常的让人羡慕，怪不得有很多人认为她很适合这种穿搭呢。舒淇的这一身红色的新娘的穿搭也是非常的大气，她也是一个很有气质的人，而且身材更是很不错，而头上的头饰显得整个人很有一种优雅的感觉，难怪有那么多人喜欢呢。刘亦菲的这一身一看就是很有侠气的一身，虽然是红色的嫁衣，但是很有一种侠女的感觉，而且她的长相本身就是很精致很有气质的，所以不管是什么样的发型和造型都能够轻易的 hold 住。刘诗诗的这一身应该是很经典了，这种偏宫廷的服装也是非常的适合她，毕竟她本身的感觉就是有点悲情的，但是她的皮肤本身就是很白的，红色显得更加的好看，真是很厉害了。但是他们都不及佘诗曼惊艳，她的这一头的头饰真的是很精致了，显得整个人优雅十足，非常的贵气。不管怎么说，你是怎么看女星们的新娘装？赵丽颖清纯，范冰冰舒淇大气。